第二十三届全美青少年国画书法比赛，近全美11州37所中文学校、书画学院以及个人来参赛。其中铜牌得主年仅17岁的郭瑞彤认为学书法很好玩，他也表示会继续努力推广这项技术。你好，我是郭瑞彤，今年17岁，参加全美书法比赛的铜牌。我今年写的是草书，然后我平常有练隶书、行书、草书，然后我希望能够继续学书法，因为很好玩。